这小姐姐走到一辆小汽车附近，对着玻璃拿出口红就开始美呀。可她怎么也没想到，车里会有一个老爷们儿正在仔细地看着自己，要不然多少都会有些尴尬。其实男人特别想被她发现，这样自己就能得救了。咋回事呢？这还得从1小时前说起。男人叫13，是他们当地没有啥名气的神偷，每天穿着尽显少女气质的粉色半袖，在大街上溜达寻找目标。很快，一辆停在路边的豪华 SUV 被他锁定。13拿出一个高尔夫球，不慌不忙地顶在门锁上，啪的一下，门就这么开了。哎呦我，这手法挺厉害呀！他坐进车里，拿出2根铁丝，插进导航仪的缝隙，使劲一掰，整个显示器就被取了下来。然后他在车里搜刮值钱的东西，找半天啥也没有，只找见个墨镜，戴上之后那给他嘚瑟的，觉得自己好帅呀。可哪成想，就在13准备走的时候，门竟然被锁上了，咋推都推不开。13懵了，啥情况？他尝试了其他车门也都一样，从外面开他会，但从里面这也没练过呀。用大脚丫子哐哐一顿踹都不行，很明显这是车主人干的，想来个瓮中捉鳖。13又尝试点火没有反应，那给他气的对着方向盘就是一顿撒气。突然有个小姐姐经过，13被吓得急忙躲起来，怕被发现。等人走过去之后，他从后面的工具箱找到个扳手，照着玻璃抡了好几下，那震的手生疼，都没见玻璃有任何痕迹。此时他肯定在想，这玻璃哪儿产的呀，这么厉害。这小偷此时的心情不知道得有多崩溃，他对着玻璃叮咣一顿砸，都没见任何要碎的痕迹，那就想办法拆门吧。用扳手哐哐一顿怼，给门把手都怼了个稀碎，也没反应。随后拆掉塑料装饰板，又懵了，这车门居然是一块钢板。他把手伸进去，打算手动开锁，但里面早就被提前装好倒刺，差点没给他割腕了。13忍痛对着钢板咣咣3、2下，那崩得直冒火星子，又掀开地毯。哎呦啊，这车底盘也是厚厚的钢板，看来这一切都是车主精心策划好的。13急了，是真以为我没家伙事儿啊，从兜里掏出一把手枪，对着挡风玻璃噗呲一枪。好家伙，玻璃没反应不说，还给自己打残了，把他疼得吱哇乱叫。没错，这玻璃是么防弹的。13怕自己失血过多，然后驾鹤西游，直接把小粉半袖脱下来绑在了腿上。这时走过来一个小姐姐，对着玻璃补妆。13顿时看得有点着迷，下一秒才反应过来需要大声求救，可人家着急上班已经走远了。就这样，他错过了一次最好的求救机会。突然13想到给家人致电，但只响2声就没电关机了。他拿出仅剩半瓶的快乐水一饮而尽，打了个嗝，坐那静静的等着被车主人瓮中捉鳖。可等到第2天也没见个人过来，13在车里面闷得上不来气儿。他先把导航安回去，放了一首音乐，然后继续用扳手开始砸门。就在这时，车载电话响了。13接起来后得知是车主人打来的，他说自己的爱车被偷了12次，这次是第13次，还说这车被全方位改装，成了一间密不透风的牢房，就是为了治你们这帮小偷。13气的呀，就说我就叫13，正好你这车第13次被偷，这不也算是缘分吗？你给我把车门打开。车主人管你叫啥呢？直接挂断电话，打开了空调。看他大热天吹空调，那给他得劲儿的呀！但突然空调自动设置到了最高档，不管怎么弄都关不掉。13被吹得直嘚瑟，哎呀，这是玩我呢！他解开绑着伤口的半袖穿到身上，还用报纸把车里所有的通风口全都给堵上了。可这有什么用呢？还是特别的冷。这时一个警察走过来，他使劲拍着玻璃大声求救，但人家根本听不见，直接在车上贴了张罚单。没一会儿，车主再次打来电话，说只要把你个人信息告诉我，我就奖励你1瓶水喝。13二话没说，将全部信息报了出来。可奖励的水竟然是一瓶玻璃水。此时的13哪还管得了那么多，举起来直接就给炫了。等到了第3天，车主给他开启了暖风，并不是怕他冷，而是担心他不够热，因为今天烈日当头，开暖风能让车里的气温飙升到几10度。很快13就被热晕了。等再次醒来，外面下起大雨，3天没吃东西的13扯下一张纸塞进了嘴里，看他咀嚼的样子，应该是特别后悔偷这辆车。这时来了个同行，他拿着扳手开始撬门，那给他高兴极了。可哪成想，这人手法不够专业，撬了半天也没成，反而被2个热心的路人发现，按在地上直接给抓个现行。13看着他，当时就绝望了，多少还有些无语，这手法当什么小偷啊？第4天，车主再次打来电话，说刹车后面有一块巧克力，很明显他是想通过这种手段折磨13，以此来报复小偷。补充了点能量，13继续开始砸门。
他竟然真把纯钢打造的车门砸出了个小洞，对着外面的行人开始求救 ：“Help me, help me！” 他虚弱的声音再加上洞口太小，外面的人根本听不见。这时，车主再次打来电话，说自己通过他提供的信息找到了他的家人，并且给他妻子送去了10个 W， 谎称13做生意挣了点钱，暂时回不去了。13听到后瞬间崩溃，他问车主叫啥，车主说：“我叫大强。”13紧接着开始恳求说：“强哥，请你不要伤害我的家人。”大强说：“曾经被你伤害过的人还少吗？”这句话说到了13的痛处，他非常后悔自己是这样的人。13调整好心情，拿出暴晒了4天的电池，重新装回到手机上，用仅存的电量打给妻子，却只说了一句对不起，然后就关机了。等到晚上，13极度崩溃，他试着按了一下启动键，哎，这车子竟然是真启动了，但是只能挂倒档。13系好安全带，一脚油门搂到底，对着后面的电线杆子，咣当一下，后挡风玻璃碎了。艰难的爬到外面，5天没吃饭的他直接跑进一家超市，拿起个热狗大口的吃了起来，吃的那叫香啊！但保安过来把他当成流浪汉，上前进行驱赶。可哪成想，13拿出手枪，砰砰就是2枪。突然13醒了，哎呦我竟然是在做梦。由此可见，他的精神防线彻底崩塌。他拿出手枪准备驾鹤西游，扣动扳机，吧嗒一声，枪里居然没有子弹。看来导演还不想结束，毕竟车主大强还没有最终亮相。没一会儿，电话再次响起，大强叫他抬头往前看。没错，这就是大强。他打开车门坐了进来，看到13虚弱的样子，根本不怕他反抗，直接把手枪放到了车上，然后悠闲的打起了电话。可下一秒，13哭哧一枪打开车门就要跑，大强从身后追上来，砰嚓一脚将他放倒，揪着耳朵往车里拽。这时一个警察跑过来阻止，可大强并不想放手。没一会儿，现场就被一群人围住，还赶来大批的记者。围观的人都叫大强开枪，因为这帮小偷实在是可恨，他们的车都被偷过。警方派出谈判专家，说大强，就算你开枪也解决不了问题。最后大强被说动，他放了13，让他接受法律的制裁。